那个背景音效进场的时候有点大声，那我们可以去做一个淡入。那淡入在这边我们找 Effects 里面的 Audio Transitions， 然后一个 Crossfade， 然后里面有一个 Constant Power， 这个是淡入，然后同时它也是淡出，所以我们头跟尾都放一下，它就会有一个淡入，然后到尾巴的时候有个淡出，所有的效果通通都在这，需要使用的时候就是抓了它放到上面去，好，然后在这里我想要做一个影片色调的转变，所以影片的色调的转变是 Video Effects， 然后可以看到下面有一个 Color Creation，颜色的调整，那我们可以在这边看到这个 brightness and contrast， 就是亮度跟对比。好，那我们可以在这边拖上来，然后看看效果。拖上来之后好像没什么反应啊。拖上来之后，你会看到有一个框框包围你的影片片段，但是它就没什么反应。那你拖了效果到你的影片片段上之后，你要到这个 Effects Control 里面去找它。那可以看到它现在已经出现在这。好，那我们就只要填一下这样子，调一下这个数值，我们只要调一下这个数值，你就可以看到已经有这个的变化。好，那如果你不想要它的话，你可以按它右键，然后 Clear 就可以把它清掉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找一个合适的，如果有不太认识的字，直接把它丢去喂狗。这些特效是在做什么？这些效果都是在做什么？那我需要做一个这个色彩平衡，放到它身上，然后我就调一下那个色调。好，那这个我希望，因为它出来的有点，我想要让它有一种令人害怕的感觉，所以我把它调一个冷色调。好，那我们大概就是-50的时候，一个冷色调。好，那同时在这个时候，我把我的影片切一段。好，那这一段我也帮他做-50，点你的影片，然后再拉一次 Color Balance 上来，然后在这边我也是设-50。好，那同时它的色调也变了。那这个也是一样，到这边来，好，那它还是一个暖色调的样子 ，Color Balance 再进来，然后-50。好，那这样3个影子画面都调好了。那还有后面这边还没有调到，那同学就自己练习咯。那在这里，它的转折好像有一点硬，所以我想要在这边放一个转场。那我可以来这边看一下，最常使用的转场，在 Video Transition 里面有一个 Dissolve， 就溶解。好，那我们就挑一个溶解，放到我们的这个2个影片的中间，放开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效果。可以看到它是慢慢的变。好，那我们这边中间的也通通都可以放一放。那我们来看看它会怎么样。